大家好，这一节呢，主要给大家来讲解一下如何用 MIDI 显码来触发艾弗利泰坦系列控台 QList 它的播放和暂停。这时我们需要具备一条线材，一根 USB 转 MIDI 线。它是怎么样跟控台连接的呢？一端连接电脑端，而 MIDI 的输出端呢接到控台的输入端。也就是说，现在你们看到了这一端的 MIDI 接口呢是一个 out 输出端接到控台的 MIDI in 输入端。接完之后呢，我们来打开这款播放器 Tumblr 这款MIDI显码播放器。开启完之后，我们来创建一个空的 Save， 导入媒体，然后来导入几首歌。导入过来之后，我们选中 MIDI 设备，这里呢选中 USB MIDI， 然后把这里的帧率呢改为30帧每秒，然后应用 OK。接着回到控台里面来，我们来打开一个显码窗口。这个显码窗口呢，在打开工作区向下翻页，翻到有个显码，我们点开它，然后切换到 MIDI 的这一栏里面来，把记忆器呢启用。这时我们来播放一下音乐，看能不能触发这一栏它的时间运行。接着呢，我们放一下第二首，看一下。你们有没有细心观察？我放第一首歌的时候，它是从0.000秒开始的，而第二首呢，它时间偏移了。这时候再来播放第三首，看一下。这时呢，你会发现它的时间呢已经实现偏移了。播放第四首。从而呢，从这里可以看出，这款 Tumblr 播放器呢，以后用来触发泰坦系列控台呢，是一个不错的选择，因为它可以把你的歌曲呢导进来之后呢，自动把歌曲进行一个偏移。那么接下来跟大家讲解一下如何用这款播放器呢来录制一个 QList。首先呢，回到控台里面来，这里呢我存好一个 QList， 存好之后呢，我还要对它进行一些设计。首先点开它的回放查看列表，把显码呢通通都选中，选中之后把这里的帧率呢改为30帧每秒，也就是跟播放器里面的这个帧率呢是保持一致的。保持一致之后呢，我们按一下退出按钮，然后进来显码 A 菜单呢选择 MIDI 显码，自己去禁用。禁用之后，接着点 C 菜单已连接了 QList， 选中我们要触发的 QList， 然后退出来。接着把它的录制状态呢按亮，再把相对应的 QList 推杆呢推起来。推起来之后，我就可以播放我的音乐，然后跟着按构件呢来进行一些录制。比如说，我们播放第一首。录完之后呢，先把音乐停了，然后再把控台里面的录制状态呢给按灭，
按灭之后，再把图杆拉下来，然后按释放按钮，释放这个 QList。释放完了之后呢，我们在显码菜单里面把计时器呢启用。启用之后，我们再来播放第一首歌，看会不会相对应的触发我们录好的时间段。那么呢，大家就看到相对应的时间段呢，等播放器达到这种时间之后呢，就会触发相对应的 Q。接着还给大家介绍一个这款播放器的另外一个功能，可以实现时间的偏移。这个时间的偏移有什么作用呢？我们来看一下。当前这个 QList 呢，我是用 WinNet 播放器来录制的。那么大家可以看到，这里的01呢，是相对应 WinNet 播放器里面的第一首歌，02呢，播放器里面的第二首歌。那么以后，当大家用 WinNet 播放器来录制好一个 QList 之后呢，如果它在WinNet 播放器在播放的时候呢，会有电流声音，或者播放着就卡死了，或者弹出错误了。这时候呢，我们完全可以用一台电脑里面呢安装 Timelog 这个软件呢直接来触发用 WinNet 播放器录制的这个时间码。只要你的音乐呢都是同一首音乐导进来之后就可以了。怎么样来设计呢？首先，这首呢是用 WinNet 播放器来录制的。那么呢，我们把所有的显码呢都选中之后呢，把这里的帧率呢也要改成30帧每秒，跟播放器里面的帧率呢是一致的。一致之后退出来，我们把这几栏呢都选中，然后已连接了 QList 呢，我们连接 WinNet 录制的这个 QList 里面来，然后退出来就可以了。接着呢，在播放器里面呢，要对你的歌曲呢进行一些时间的偏移。比如说，我现在是用第一首歌，我们选中第一首歌，右键在时间码的偏移里面呢，把前面输个01，跟这里01呢是一致的，我们只要偏移一个01就行了，然后按应用。好，偏移完之后，我们来播放一下，看能不能触发相对应的 QList。好，那么大家看到呢，我之前用 WinNet 播放器来录制的这个 QList 呢，都可以给 Timelog 这款播放器呢来触发。接着呢，再给大家来分享一个小技巧。我之前呢分享过一个教程，也就是说用泰坦系列控台来控制 WinNet 播放器的播放。那么今天呢，能不能用 Timelog 这款播放器呢？来实现被控台来触发呢，都是可以的。在实现触发之前呢，如果你们是实体控台，那么你需要用一根网线呢，把控台跟电脑连接到同一个局域网里面来，然后呢，再通过 AddNet 来实现触发。首先，我们要在控台里面呢配接一个灯库。我们按配接灯具，然后进行配接一个灯库。线路改为1，地形码从10开始，那我们配接一台1.10。配接来之后呢，我们进入系统档。进行一些网络设计，把控台跟电脑呢连接到同一个局域网里面来，然后分配 DMS 输出口，然后 AddNet 的这栏里面呢分配相对应的
输出口线路，然后选择设置看一下，这里既然选中，还有相对应的 IP 地址呢也要选中，再退出来。退出来之后呢，播放器呢也要进行一些设计。首先点击这一栏，然后把这里的 ANET 启用，发送写码启用，然后把这里的域和起始地址码呢选中，我们先是10，然后0域，然后10，然后点击应用，然后接着呢再对整个系文件呢进行一个保存。我保存到桌面，保存之后应用 OK， 关掉它，重新打开。这时候我们选中第二栏，导入外部的系文件0011。进来之后呢，我们直接再来检查一下，MIDI 设备呢有没有连接上，连接上就 OK。然后其他地方呢都不需要再去设计了，应用 OK。这时候回到控台里面来，我们选灯定位，然后控制看播放器呢会不会进行一些播放。然后回到这一个属性里面来，我们来控制播放第一个 Q， 看播放器呢会不会进行播放。接着播放第二首，看一下。同时呢，我也可以对播放器呢进行暂停，还有播放，还有下一首、上一首的联络，或者呢停止它都是可以的。大家看到呢，由于这款软件呢我是激活的，所以说这里呢才不会提示相对应的提示。如果大家觉得对这款 Tamro 写码播放器呢，如果感觉还合适使用的话，请大家扫一扫我的二维码，加一下我，然后关于这款软件的使用和购买，还有其他的注意事项呢，都可以加一下我来进行咨询。同时呢，也请大家扫一扫我们上方的精灵舞台技术服务中心的公众号。好了，这节就到这里。